大家好，欢迎收看由千峰教育集团旗下高端子品牌好程序员为大家提供的快速玩转 SPA 系列之 SPA Call，我是主讲人志哥。今天呢，我们主要学习的是 Transformation 下的 Reduce by Key、Aggregate by Key 和 Combine by Key 算子。那么，如果大家对视频当中的大数据感兴趣的话，可以添加千峰大数据学习营 QQ 群，群号是24161756。那么 OK，开始今天我们的正式学习。OK，那么我们来继续学习 transformation 算子啊。那我们来学习 reduce。首先呢，先打开我们当前的 idea 啊，咱们打开当前的 idea。好，那么在这里啊，我们这个新创建一个小的类啊，咱们新创建一个，所以在这里咱们有一个新的 class 啊，scalar class object 的，咱们叫 transformation 啊。然后 demo 6啊，那么我们今天呢主要介绍的是聚合算子啊，就是求和的算子啊，咱们主要就介绍这个算子。首先呢，先把 main 方法放上来。然后先创建 spark 对象 vl conf 等于 new 一个 spark 啊 spark conf，然后小号在这里点 set 导下包啊导下包 set app name 双引号，然后咱把这个名字拿过来。然后点 local set master 啊，点 set master 双引号 local local 好了。然后此时呢，进来这里 vl，然后 sc 等于当前 new 一个 spark 啊 spark contest，然后将 conf 对象传进来。OK，那此时首先第一个啊。咱们呢，先创建一个 RDD 啊，咱们先创建一个 RDD，vl RDD 1等于在这里啊，sc 点 pr，然后 lst 啊 list 小括号在这里，假如说12345567分号，假如说我想求出当前存储在这个 RDD 中所有数值的和，我想做一个合并啊，求所有数值和，那这时候怎么办呢？非常简单，第一个啊，reduce。reduce 啊，reduce 啊，reduce，它呢可以进行一个求和啊，可以再聊，可以对 r 这个 rdd 中的元素进行求和，所以这里怎么办呢？非常简单，rdd 一点 reduce，然后给一个求和函数，下划线加下划线啊，OK，那它呢就会帮我们计算出一个结果了啊，咱们假如说这叫sum 啊，这个 sum 吧，好吧，咱们叫 sum。然后接下来这里我们可以打印 print，然后 sum 啊这个 rdd 1中元素的和冒号加 sum 保存做执行。reduce 这个算子还是比较简单的啊，它就是一个求简单元素的一个和啊，简单元素一个和。它的作用呢，就是相对来说一些不是二元组啊，即当前 RDD 中存储是元组数据类型的元素呢，进行一个求和操作啊，这个一加二加三加四加五加六加七嘛，对吧？所以这里它可以求出一个和啊，这是一个 reduce 算子啊，OK。